首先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，然后呢年轻人就应该去追逐自己的梦想，敢于去挑战自己，挑战自我，不要去想结果是什么样的，这个过程是非常宝贵的一笔财富。是的，来，接下来呢我要来给峰峰的粉丝们送福利了。没错，峰峰，我们现场可以拍一张照片，然后待会儿呢会把这张照片签上名字送给我们的蜜蜂们。来，如果想得到这张照片赶紧发送弹幕，没准儿。校长杨新建，我想肯定不能这样的，对吧？希望我们的人心态中放平和一些。李峰高中班主任陈雪梅，虽然说这个班牌不是咱们原来的高三七班，但是这个教室是他曾经待过的，高三的时候。高三的时候就是您当班导师的时候，是吧？不知道李峰看到自己曾经求学的地方，想起自己的匆匆那年会作何感想？在高中同学的记忆中，长得帅、球技好的李易峰，那时就已经没有说一定要去哪一个方向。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看那个角色和剧本和故事的内容。谢谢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谢谢峰峰。那个易峰，还是说一个我2017年的新年愿望吧。希望2017年顺顺利利、开开心心、健健康康。也希望你们今天在这里的所有的人都能够顺顺利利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也希望爱易峰的人永远爱易峰，然后更多的人爱易峰。谢谢，新年快乐。